刚才我们资深藏友还有宝贝的 ，OK， 就是现在在播一集啊，他有手表。就是我就说我们当初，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的宝贝基本上都在他的手里，他拥有的东西比任何珠宝店都要多。OK， 但这个就是对。好，那我们现在看看过一过他的有一个很大的红宝，还在整理之中。OK， 好。这个 Fendi， 反正它是购物狂啊，这500 Fendi， 哇，两面功，因为反正鞋子每一个颜色都要，如果他喜欢一个鞋子，每一个鞋子每一个颜色都要有一个，Fendi 啊，500。通常500系咪已经包佣金啦吓？啊啊，对对对 ，OK， 对对对对，这个1800，这个对对对，因为表是通你的部门啊。这个是金的了 ，OK， 表通你打，哎，有金有钻石的，对。通针的手指咧，Raymond Ray。880，金饰是金，钻石啊，雷达880。对，如果是表，大家可以问 Tony， OK， 因为他表是他的部门，500 ，Coach 都是这个时尚款的表。表大家就有通你的微信，就问通你就行了啊。表他的部门啊，表跟钱币、纸币都是通你妹的部门。A Bell 500，爱比表。嗯。表，哎呦，这个很漂亮啊，肖邦。5000 Happy Sport。Happy Diamond， 哇。5000肖邦，哇，这个好，这个卡蒂耶，9000，真的金戒而已，九千九，表大家就不意戒的都不意戒啊，就他一意戒他就不高兴了，然后他就拿回来，反正他等。能卖什么就卖什么，这些都不意戒的，他一意戒他就说脾气不好要拿回去。反正能卖多少就多少了，对。6800K 66.8，就是金跟钻石，你看，就是你比如说你买一个，不是表这样子都要大几千的，还有手表是不是？因为他说他不意见，脾气不好，脾气比我更不好。反正我们都是一样的，我们很真实 ，OK。脾气不好就是因为真实才脾气不好的 ，OK。因为我也是脾气不好，因为我很真实嘛，啊，那这个翡翠，这个应该是model pearl 之类的，就是那种 camel 这个 camel 翡翠18K 1999，哇，漂亮，这些都买不到的，这有点年份的翡翠。这个也是有点年份的，1888，14K 8.8克。那怎么看有没有年份？年份因为时间久了，它的金多少有一点点那个氧化，所以就是不一样的。那18K 12.3克，才1999，真的很超值的啊，非常超值。那这个。7.6克，880，非常漂亮。那这个2.24卡拉，8克，3900，2.24卡拉可以出证书做证书的，对，因为它东西多，有时候没有做证书，可以拆下来然后再做，3999。那这个很重，1999。10.8克，中间这个钻石就普通一点，可是整个感觉就是要这个价钱的，1999。Thank you， 玫瑰。那这个黄钻
也还没做证书也可以出证书，1999，十四 K 5.6克，这个也不知道王钻古迹呀、啊，有伊卡拉，因为它的 shape 很特别，有很厚，古迹伊卡拉，具体你要真的要知道多少要拆卸来的，因为他买太多很多的根本是不可能带得了的，900十四 K。真正的大的买家他们带不了那么多的钻石伊卡拉一十四 K 啊，900块，很亮的，没带过的这些，这个就600块，两卡拉钻石十 K， 600块，哇，这个很重啊，1380十四点一克18K sapphire yellow sapphire， 现在金这么贵。Yellow Sapphire 是 Diamond 的，要再试一下，应该是 Yellow Sapphire， 反正太超值了，这是1380。那这个是伊卡拉的，伊卡拉的钻石1999，10.9克，1999，1999。这个还没来付。这个2380，钻石。中间那一颗8.83分，超值，这个形状也很好，2380，真超值。那这个小泡泡啊，才480，六克，蓝宝跟眼睛是红宝啊，哇 ，Q， 之前没有1000，现在也不用想。590.7克，590。低于费金戒，低于费金戒，这些买的都没带过的，650，钻石伊卡拉18K 650，三个，超值。18K 11.9克，1880，这个 Happy Diamond， 肖邦的 Happy Diamond，Happy Diamond， 是的啊，这个 Happy Diamond 呢 ，Happy Diamond。Happy Diamond 系列，肖邦，对他心情好，他就拿点东西来卖了，反正最重要不讲价，他一跟他说讲价，他就火了，就不带过了，所以挺请大家理解，不讲价，完全不议价啊，14K 10.1克，699，漂亮，18寸。都是金了啊，这些都没带过的啊，999，这个是玉髓，可是很漂亮，18K 7.8克，玉髓999，888，14K 6.8克，钻石一卡拉多，1380，18K 8.3克，看。这些都是新的，没带过，很多连牌子都没有拆。18K 卢比83分 Diamond 1200，那我们的客人就是他们就是有购物狂了，反正买的肯定涨的。 OK， 18K 卢比钻石999，你看多好啊，性价比高，现在东西都很贵啊，买不到。这个哇，这个钻石很亮啊。18K 6.8克，两卡拉钻石，1500，你看，现在这些没有3000都卖不了的。因为这个，如果我那个菲律宾的客人来，他肯定要的。不过他就不，因为不会，我们没有用英文报价，所以他就要来到现场，我们才介绍给他的。880。卢比，14K 1500，没用过的这些坦桑石，两卡拉坦桑石，都是全新的，因为它的包装还都在的啊，包装通通都在。1380，这个有一个纸的包装，客服啊，拿那个包装过来给我秀一秀，就头先想搭嗰啲咯，对，18K 9.9克，1380，
罗罗给果啊，对，那这些它都那有这个包装，就是没拆都没拆过的。还有我用这个机器验过的。拆都没拆过，这个这一盆基本上，有配备这个 ，OK， 对，这个它，那 retail price， 你看，那我现在这个 retail price， 现在是1380 ，retail price 是9000 ，OK， 那这个 retail price 18000，现在才23000，Paradise。Tourmaline diamond ring 啊，很漂亮啊，很大的这个 Tourmaline， 五卡拉多的 Tourmaline， OK， Paradise 五卡拉的，讲得很清楚的，对，这一盆很多都有这个appraisal， OK， 这个 appraisal price， 那基本上都有，那好像这个都有 ，OK， 这没动过的，没动过，当时他跟我整批买了，就现在几年后才动一动啊。这个 appraisal 4500，还有 designer a sawyer， 哎呀，这个 designer a sawyer a sawyer 699，日本珍珠，因为他因为我们讲就是我的客人都是购物狂的，就一买了就是放在那边，然后拆都没拆开，哎，再拆开的时候已经哇。就是天上几天，人间已经多少年了，是不是？就是通通都涨了很多了。这当然，还是老借钱，他没所谓的。就是我们的客人，他们就是你不要烦他，就反正他丢在这里，不要烦他，卖了他们来拿钱就 OK 了。就其他都那个啊，那这个你看这个多漂亮，1380，他自己来1380实在太漂亮了。这个 appraisal retail price 9000 ，OK。那这一些基本上配备这个 appraisal 的1680，啊，你看多超值，有些有些没有 ，OK， 不过这一批是大部分都有的，这个 appraisal 2700啊，你在哪里买的？三卡拉。590，当时是因为我们的客人是买是整批买，他们就是好了，来整个买了，就是放在那边堆在那边啊，就是我们很多客人都买很多波18K，那这个590都是老借钱，6.25号。6.25号钻石，一卡拉25，对，这个也不能改 ，Eternity， 1200，这个才699，红宝6.2克，红宝，这个也是，这个才880。Sapphire 是每一个都大概有80-90分，1234567888颗，6-7卡拉 ，OK， 880超值，对。然后这个也是，14K 550，这个很漂亮的 Garnet， 对 ，Appraisal price 是2900的，好。季节就差不多，对，他还有一些的就现在梅老师有事情出去，就明天再整理哦。还有这个，哎呦，还有一个，哎呦，这个芬达石，各位朋友，各位请芬达石，一卡拉 ，appraisal price 6500 ，gemstone 就是这个芬达石 ，special Thai garnet 一卡拉04，才1500 ，OK， 这个很漂亮的 ，appraisal 是6000多的。appraisal special Thai garnet 很漂亮，这个好，有兴趣的朋友们请订阅频道接微信 ，OK， 对，如果大家有兴趣跟梅老师一起去欧洲玩，就赶紧订，赶紧订票 ，OK， 我过几天就去洛杉矶，各位朋友，对，10月16号很诚意的邀请大家跟梅老师一起到
意大利东欧玩，因为我很太熟悉了，那边我很熟悉的，就是对。